我要靠背，我要靠背我女朋友，我要靠背我女朋友，我要靠背，我要靠背我女朋友，我要靠背我女朋友，因为她每次都吃完臭豆腐来跟我接吻，因为吃得很臭。我要靠背我女朋友，喝酒就跟时候就跟翻脸一样。我要靠背我女朋友。他每次都讲很自以为好笑的笑话，可是我就觉得不好笑。女朋友早上叫都叫不起来，讲都不听。我要靠北，女朋友偷听我不听吧。我要靠北，我女朋友不要对我这么凶，可以吗？我的女朋友不要再一直跟别的男人出去了。我女朋友一直对我查寝，打电话一直打一直打，很烦。我要靠北，女朋友，你别以为你什么都对。我要靠北，我女朋友就是这两只手。我要靠北我前女友，虽然分手那么久了，但是我经常被你电到。我将要靠北这两位记者，我就没有女朋友，还是逼问我。